家人们，这个我们叫丝瓜，不知道你那边叫什么。我认为这才是丝瓜最好吃的做法，营养又美味，老人和小孩都非常爱吃。树上种的丝瓜削去外皮，切成段，然后再改刀一切四瓣，放入大碗中，加一勺盐，用清水浸泡一下，防止发黑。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就能让我开心一整天。这个视频您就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了。盘子底部铺上一层泡好的粉丝，把切好的丝瓜再均匀地摆在粉丝上，准备多一点蒜末、红椒丁，用热油激发出香味，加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蚝油一起搅拌均匀，用它可以做蒜蓉蒸茄子、蒜蓉花甲等，均匀地铺在丝瓜上，蒸锅上起，加在大火蒸上八分钟出锅，淋上少许生抽提鲜，撒上小葱花，浇上热油即可。这样做的丝瓜蒜香浓郁，清淡不油腻，比饭店的还好吃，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